这个灯不亮，找原因用了15分钟。你没有听错，足足15分钟，还掉了3根头发。一进门都说灯不亮了，给人感觉就是灯芯坏了。放屁！等一下大家都知道了，现在边上的闪灯一直在闪，证明这个闪灯是有电的。现在把灯罩子给拆掉，一挪一挪，哎，掉了。每一块都不能碎，要不然我都吃不了兜着走。现在用电笔怼一下，110伏，这个电压不对啊。之前是荧光灯，然后就是改过的。现在用它大爷测一下，只有 0.4 伏。这个很明显来路电没有电呐。去他大爷，开关这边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开关这边也没啥事儿，直接短接上去。旁边的小彩灯在亮，这个灯不亮，证明后面这个线当时改的时候谁给它接触不良了。小彩灯有电，用小彩灯的电接到灯条子上面，很显然是瞎扯淡哈。这个小彩灯是 LED 小灯珠，很显然后面有驱动板。这个灯能不能修？能修，需要把这个灯架子给拆掉，然后把后面的线给整一下。这个灯太大，需要2个梯子，2个人干不了，去球走人。这一家不知道怎么想的，别人家的电表都换了，我们家的为什么没有换？这还有900多度电了，钱不好转呐，还在这问我怎么不好转了。我一句话解决问题，这表越换走得越快啊，那算了吧，我估摸着这辈子都不会找我了。哎，这家怎么回事？怎么有个小土堆啊？水就是没有水了，家里没有水。你家这怎么回事呀？这干啥呢？这是不知道呀，也没有人。我们昨天晚上回来看地就这样。昨天晚上？对，昨天晚上回来地就这样，但是昨天有水，今天就没水了呀。哦，关了。我在干嘛呢？不知道啊。这归哪个部门啊？不知道啊。一问三不知，这是谁干的？评论区说一下啊，让我知道，我削死他。如果你们碰到这种活怎么处理？这是灯线，现在灯没了，线还在，剪掉太低会连电。我是怎么处理的？嘿，这个木桶的不要动哈，谁动我削死他。快过年了，买点菜养养身体，花生啊，韭菜啊，特别是韭菜，大补之物。忽忽悠悠又是一天，再忽悠20天都该回家了，想想都开心。好，下一页。